由您导读吗？我不知道呢，是不是我不知道呢？后学刚刚也看一下，是今天10号是由您导读哦。好 ，OK， 谢谢，再麻烦你，谢谢。好，感恩，按后写开始了。好，各位领任，各位填选，晚安。现在就来攻读正道歌，恭诵正道歌。君不见，绝学无为贤道人，不除妄想不求真，无名实性即佛性，幻化空生即法身，法身绝了无一物，本源自性天真佛，五音浮云空去来，山堵水泡悉出没，正实相无人法，刹那灭却阿鼻业，若将妄语狂众生，自招拔舍成杀绝，顿绝了如来禅，六度万性体中圆，梦里明明有六趣，觉后空空无大千，无罪福，无损益，一灭性中莫问秘，此来沉静未成魔，今日分别须剖析，谁无念，谁无生，若使无生无不生，唤起机关木人问，求佛施功早晚成，放肆大莫把捉，即灭性中随影着，知行无常一切空，即是如来大圆觉，决定说表真圣，有人不肯认情真，直解根源佛所应，斋月行之我不能，摩尼珠人不是，如来藏语亲说得，六般神用空不空，一颗圆光色非色，净五根得五力，为正乃知然可测，镜里看行见不难，水中捉月睁脸得，常独行，常独步，达者同游涅盘路，调虎神清风至高，貌遂骨刚人不顾，穷是指口称平，实是生平道不平，平者身长披履合，道者心长无价真，无价真用不尽，地物应机中不逆，三生四智体中圆，八解六通心必应，上士一觉一切了，中下多闻多不信，但自怀中解构一，谁能向外夸精进？从他罢，任他飞，把火烧天图自彼，火闻恰是引甘露，蛟龙遁入不思议，观恶言是功德，此则成无善之事，不因善报起厌心，何表无生持忍力，中亦通，说亦通，定慧圆明不自空，非但我今独达了，恒沙诸佛体皆同，狮子吼无畏说，百兽闻之皆恼裂，将相奔波失却微，天龙习听生心悦，游江海涉山川，行师访道未参禅，自从认得潮汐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，行亦禅，坐亦禅，语默动静体安然，众亦风刀常谈谈，假劳毒药也闲闲，我师得见燃灯佛，多劫成为忍辱仙，几回生，几回死，生死悠悠无定止，
自从顿悟了无生，于诸龙路何忧喜？入深山住兰若，沉吟幽睡长松下，悠游静坐也真佳。去即安居时潇洒，绝即了不施功。一切有为法不同，自相不施生天福。犹如仰见色虚空，视力尽，见还坠。道得来生不如意，真是无为实相本。一超逐入如来地，但得本莫琢磨。如镜琉璃含宝月，既能解此如意珠。自利利他终不解，江月照，松风吹。永夜清宵何所回？佛性借诸心地印，误入银霞体上衣。降龙波结虎袭，两孤金环明历历。不是标行悉是此，如来宝藏清中基。不求真，不断妄，了知二法空无相。无相无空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明，见无碍，破染银彻周沙界。万象生罗隐现中，一颗圆光非内外。或达空，波因果，茫茫荡荡遭殃祸。既有着空并亦然，还如睥睨而陀佛。舍妄心，取真理，即舍之心成巧为。觉人不了用修行，真诚认贼将为止。神法财灭功德，莫不由私心意识。是以禅门了却心，顿入无生之见力。大丈夫秉慧见，般若风息金刚焰。非但空吹外道心，早晨落却天魔胆。正法雷，即法鼓，不使银溪洒甘露。龙象处踏任无边，三圣五性皆醒悟。雪山肥腻更无杂，纯出醒悟我常纳。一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法。一叶普现一切水，一切水月一叶色。诸佛法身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河。一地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月。弹指圆成八万门，刹那灭却三极解。一切数据非数据，与无灵觉合交涉。不可毁，不可占，体若虚空无涯岸。不离当处常战难，秘籍知君不